这半露天的石寺，村里的人都叫大树头，像卡通电影《龙猫》中葱龙巍峨挺拔的巨树，是双栖微的绿肺，不停地供给氧气。一提到大树头，村民都会联想到它的炒粉、菜园鸡、客家炸肉及油浸干旺鱼，尤其是油浸干旺鱼是食客的首选，每餐必点。新鲜干旺鱼加入一些蛋液，左右摇拌均匀，再添加酥炸粉，让鱼身蘸上一层粉，然后才下锅油炸。咁容易皱上嚟嘛？咪即系嗰啲蒜米、辣椒、熟油同嗰啲生抽啊，一淋落去咯，油浸啊，叫佢油浸啊嗰啲啊，你一食到话好食，好食一路埋一路多嘛，依家咪百几条啊。啲可能系你皱到香系咩，我就唔知啦。但系可能但系朝仔又食到都辣辣地咁样啦。大树头负责人柴叔，在1951年从甲洞搬来双栖微。当时的双栖微人烟稀少，四处都是胶原。我嗰阵时系做杂工嘅，过时啊，过时过个客，收尾冇过咗嘛，做大佣咯。呢个系我外父佬啊嘛，呢个跟我个老父佬喺鸡场嗰度学啊嘛。柴叔今年80岁，本身是惠州客家人，岳父是广东人，早年跟随岳父在双栖微巴沙炒粉。因此学会了广府炒的手艺。饭初冇啊，净系炒粉啫。嗰阵时冇咩人嘅，呢度好少人。冇嗰啲厂边度有？嗰阵时，依家越来越多嘛。柴叔一家人合力经营的大树头，如今菜色越来越多元。为了符合上班一族的需求，也提供简便的单人套餐。就这么样，新村里的一棵大树。成为了双栖微午餐的热门地点。一讲第二头松鸡咯，松乜知道第二头嘅地方咗啦，算是地标了现在。你买老林嗰度啊，我有时候我们的外面人，你进来这里看那个大叔啊，就是卖榴莲。一入口人就见到咧第二头卖榴莲嘛，所以知道咧地方咗嘛。大树头已是双栖微拔地而起的地标，而柴叔的炒粉形象更深深烙印在许多村民心中。尽管已高龄80，却从不言休。对他来说，生命的意义在于劳动。如今，他依然清晨4点便来到大树头，开始一天的工作。好耐啦，依家老神子咯，你讲成80岁咯，你讲我做细路哥都卖下嘢咯，而家你讲啊，老一趟全部识嘅嘢啦。所以，我真的很佩服他，几十年了还可以，真的是。80岁就可以做啊？可以，即系服咗你紧要啊！